儿子偶然发现自己家的房子竟在中介里挂牌销售。父亲卖房，儿子却并不知情。儿子矢口否认，还一口咬定自己的身份被他人冒用。假儿子和父亲是什么关系？事情的真相到底又是什么？卖房牵出真假儿，即将播出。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法律讲堂。2016年盛夏的一天，杨鹏睡到自然醒，准备找几个哥们儿去打牌。谁成想啊，这刚出家门没多远就下起了暴雨。杨鹏就近跑到旁边的房屋中介去避雨。房屋中介的经纪人金小姐还挺热情，主动倒了杯水聊了起来。杨鹏一看小区的房价最近又涨了，跟金小姐吹嘘自己在这小区里有2套房，后半辈子就指着这2套房了。话音刚落，杨鹏直勾勾地盯着橱窗上贴着的售楼广告，吃惊地说：“这怎么回事啊？这不是我的房子吗？谁给登上去的？有没有搞错呀？”中介金小姐疑惑地看着他说：“我们挂出来的广告都是委托我们卖房的，如果是你的房子，别人也卖不了啊。”这到底是怎么回事呢？杨鹏在中介发飙，气势汹汹地说：“赶紧给我把广告撤下来，给我查清楚谁在卖我的房子。”中介公司的金小姐也头一次遇到这种情况，赶紧调出了存量房出售居间代理委托协议。杨鹏一看协议更震惊了，竟然是父亲签的字，难道父亲要卖房吗？杨鹏就质问中介：“这房子是我的，我爸一个人签字没用，你们没有经过我的授权，凭什么卖房啊？”中介赶紧解释说：“呀，几天前一位老人拿着崭新的房本来卖房，我们看了房产证，也现场看了房，老人还说呀，特别着急卖，价钱还可以商量，我们觉得没问题，就把广告给挂出来了。你说是你的房子，你有什么凭据吗？”杨鹏一口咬定房子是他的，跟中介说：“这房子是我妈的名字，我妈已经去世了，我妈的遗产我有权继承啊，我爸将来去世了，这房子就全是我的了，难道我说的有错吗？”中介看杨鹏摆出了一副不把售楼广告撤下来就誓不罢休的架势，不得不把产权证的复印件找出来给杨鹏看。“你看看，这房产证上明明写着是你爸的名字，你爸当然有权委托我们卖房了。”看着房产证复印件，杨鹏震惊了，这房产证复印件自己手里也有一份。几分钟后，杨鹏也取来了自己的房产证，上面确实写着杨鹏母亲的名字。可是一套房子怎么会有2套房产证？哪一个才是真的呢？这个新登记在父亲名下的房产证是不是伪造的呢？看来这事儿很蹊跷，必须找父亲杨荣胜问个究竟。杨鹏拿起手机拨打父亲的电话，电话是通的，但是打了几次父亲也不接电话。事不宜迟，杨鹏带上原来登记在母亲名下的房本，跑到房管部门去问个究竟。查询的结果出乎他的意料，他的父亲是在1周前办理了产权过户，递交给房管部门办理过户的依据竟然是一份法院盖章的民事调解书。从调解书内容上看呢，父亲跟儿子就这套房子达成了调解协议，儿子放弃继承，房子全归父亲。杨鹏看了以后冷笑说：“这简直是笑话，这调解书啊肯定是假的。”房管部门的答复是：“你父亲提供给我们变更过户的调解书是法院出具的原件，其他的相关材料也符合过户的条件，因此啊，我们就正常办理了过户。至于这个调解书是怎么来的，我们就不清楚了。”在去法院之前，杨鹏先去咨询了律师，他想不明白，
父亲在他不知情的情况下，怎么可能拿到法院的调解书呢？律师告诉他，从调解书的原被告来看，是父亲起诉的儿子。继承案件立案需要基本的证明材料，包括身份关系的和遗产情况的相关证明。法院调解一定是双方自愿，双方都到法庭才可能进行调解。从调解书内容上看，是儿子一方在法庭上明确表示放弃继承，所以儿子的份额全归了父亲。更让杨鹏理解不了的是，他根本没有收到法院的开庭通知，也从来没有参加过出庭调解，何来自愿？你说这调解书又是从何而来呢？杨鹏带着一连串的疑问来到了法院，他要查个究竟。他费了一番周折，找到了承办法官说明情况。承办法官处理了大量的案件，很少出现这种情况，查阅了案件的卷宗，当时确实是父子俩一起来办的调解手续，手续是完备的，没有问题。如果真的是有人欺骗法官，冒名顶替，那这问题就严重了。法官调取了案件的庭审录像，当时儿子一方明明是出庭了，递交的户口本、身份证都对呀，出庭的小伙子看上去年龄也相符。杨鹏仔细一看，这身份证上的照片不是自己，身份证上的其他信息是一致的，说明这个身份证是伪造的，替换了假杨鹏的照片。杨鹏很确定地跟法官说，出庭的肯定不是他本人，他才是杨荣盛的亲儿子，他是被人给冒充了。可是庭审当天，父亲与假杨鹏就遗产问题达成调解协议，法院依法作出调解书，并已经发生法律效力。主审法官了解情况后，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，立刻上报。法院启动审办监督程序，开始复查。杨鹏的父亲为什么要这么做呢？父子之间又有着怎样的矛盾呢？母亲刚去世，父亲为何会暗中变卖房产？父亲再婚的想法遭到了儿子的强烈反对。为了这段来之不易的黄昏恋，父亲会做出怎样的举动呢？卖房牵出真假儿，正在播出。在杨鹏的眼里，从小父亲就看不上自己，嫌自己没出息，学习不好，考不上大学，凑合读了个技校。工作不好找，不能吃苦，好吃懒做。父亲从小是非打即骂，要不是母亲护着呀，说不定这小命都不保。当然，杨鹏从小就不服父亲的管教，后来长大了，父亲也不敢动手了，因为杨鹏开始还手了，这动起手来，还说不定谁吃亏呢。母亲临终前啊，最放不下的就是这父子俩。儿子都快30了，也没个稳定的工作，连对象也没有，老伴儿呢脾气特别倔，儿子总是让他失望。一辈子夫妻俩就攒下两套房子，其中一套是母亲单位的福利分房，也就是现在被父亲更名的两居室，另外一套是同一小区的一居室，是老两口用多年的积蓄买的。母亲考虑到将来儿子结婚娶媳妇儿得分开过，所以呢说服父亲买的。母亲在去世前做通了父亲的工作，坐着轮椅把这套一居室过户到儿子名下，剩下父亲住的这套两居室，母亲临终时交代，这套两居室啊，要等到父亲百年后才能过户到儿子名下。但这期间有一个条件，要求儿子必须遵守，那就是要好好孝顺父亲。杨鹏本以为一居室已经到手，这套房将来父亲百年之后没别人继承，自然也是自己的。谁成想父亲怎么会背着自己找个假儿子把房子给过了户？看来父亲在母亲去世后是另有打算。那么父子俩的关系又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发生变化的呢？原来呀，母亲去世后没多久，杨鹏就搬到一居室享受自己的自由世界去了。
父亲也退休了，有大把的时间，老伴儿却去世了。杨鹏呢也不愿意跟父亲聊天，这三句话就得吵起来。可是一个女人的出现打破了父子俩的平衡。有一天他去父亲家，却撞上一个女人在家里和父亲一起吃饭。进门前他还听到俩人是有说有笑。杨鹏的闯入使气氛有些尴尬，父亲介绍说呀，这是王阿姨，在楼下饭店帮厨，今儿呢难得有空到家里来坐坐。从父亲尴尬的表情，杨鹏顿时感到俩人关系不一般。杨鹏假装拿东西，拿完东西就离开了。打那以后，杨鹏就发现父亲经常光顾小区旁边的那家饭店。没多久，这小区的大妈们也开始风言风语，说看见他父亲和这位姓王的女的在小区里遛弯。杨鹏没想到母亲去世还不到半年，父亲就有了新欢，这绝对不可以。而且这女的一看就比父亲小十几岁，肯定没安什么好心，说不定就是冲着父亲的退休金和房子来的。杨鹏开始担心，他暗地里也找律师请教，母亲的遗言还管用吗？母亲名下的两居室是自己的吗？律师的答复让他更加紧张。律师告诉他呀，这套房产是婚后母亲单位的福利分房，尽管登记在母亲一方名下，但法律上属于夫妻共同财产，也就意味着母亲只有50%的份额，也只有权处分自己的份额。而对于口头遗嘱的效力问题，按照继承法的规定，遗嘱人在危急情况下可以立口头遗嘱，口头遗嘱应当由两个以上见证人在场见证，危急情况解除后，遗嘱人能够用书面或者录音形式立遗嘱的，所立的口头遗嘱无效。那么你母亲的身体状况当时是否处在危急情况尚不确定，最重要的是当时没有见证人在场见证，因此初步断定口头遗嘱无效。你母亲名下的50%份额只能按照法定继承进行分配，第一顺序是配偶、父母、子女，目前法定继承人只有你和你父亲平均继承。你享有这套两居室1/4的份额，你父亲的部分当然有权自行处分，如果以后再婚的话，再婚妻子对你父亲的遗产也享有继承权。再婚妻子对你父亲的遗产也享有继承权，这句话说到了杨鹏的痛处。如果父亲到最后真的不把房子给自己，该怎么办？一连几天杨鹏夜不能寐，怎么才能让父亲把房子过户给自己呢？他决定去父亲那儿看个究竟。第二天杨鹏就不请自来到父亲那儿，父亲一个人在家，可是他在屋里转了几圈，发现不对劲儿，在阳台上竟然挂着女人的内衣。他质问父亲这是怎么回事，父亲当时脸刷一下就红了，很尴尬地说，我打算娶你王阿姨进门，你妈半身不遂2年多，我一直照顾到最后，我也算对得起她了。这个王阿姨呢比我小10多岁，虽然没什么文化，但人好身体好，我也需要有个伴儿来照顾。杨鹏当时就生气地说，我就一个妈，我很明确地告诉你，我不会接受这个什么王阿姨。另外如果你再婚，再婚前要把房子过户给我，我妈去世前交代了，这房子是我的。说完杨鹏摔门就走了。老杨觉得儿子太贪心了，老伴儿去世已经将一居室过户了，现在还想把这套两居室也过户到他名下，老了老了总也要有个住处，要是把房子过户给儿子，那等自己老了再婚还不得被儿子给轰出去呀，无家可归呀。老杨的担心也不是没有道理，就在几天后的一天，父子俩发生了激烈的冲突。这一天晚上杨鹏喝了点酒，又来到父亲那儿，发现父亲换了门锁，非常生气，敲了半天门父亲也不开门，这门敲的已经惊动了左邻右舍，父亲没有办法
不得不开门，正好堵住这女的在屋里。杨鹏就破口大骂：“你给我滚出去！这是我妈的房子，只要我在一天，你就别想进这个家门。”这位王阿姨呀，被羞臊的是无地自容，转身逃离了父亲的住处。父子俩是大打出手，后来邻居报了警，才把这父子俩给拉开。父子关系从此彻底决裂，断绝来往，谁也不理谁。直到一个月后，杨鹏发现父亲在中介卖房，回家找父亲算账，却找不见人。这父亲跑哪儿去了呢？杨鹏不得而知。杨鹏找到主审法官后，这个案件呢由审判监督厅复查，经鉴定，原审中杨荣胜伪造被告杨鹏的身份证，找人冒充杨鹏出庭应诉，并出具虚假证明，因此法院的审判委员会作出再审决定，并将案件线索移送公安机关。通过警方的调查，杨荣胜原来去了女友王雪梅的老家，住到河北的县城去了。2016年10月20日，杨荣胜被刑事拘留。老杨万万没有想到啊，因为房子的事儿，自己竟然犯了罪。老杨被刑拘后非常后悔，他也没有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。当时真是气急了，老杨跟警察交代说：“儿子不孝啊，知道他打算找个老伴儿，就逼着他房子过户。卖房的事儿，老杨曾问过楼下的中介，中介告诉他呢，这房子在您去世的老伴儿名下没法卖，必须得过户到您名下，您才有权利卖。过户呢，就得您儿子去配合，双方到法院出个调解书，儿子放弃继承就可以全部归您了。”可是老杨心里有数啊，儿子是不可能放弃继承的，他还想独吞这房子呢。事儿就卡在这儿了，当时老杨心里是无比的郁闷，死的心都有了。老杨所憧憬的晚年生活眼看就成了泡影，这段黄昏恋眼看也要吹了，他真的舍不得放弃这段来之不易的感情。老杨与王雪梅领证后，越发羡慕王雪梅有个懂事的儿子，这让他冒出了一个惊人的想法。老杨竟让王雪梅的儿子冒充杨鹏，拿到法院调解书，办理了过户的手续。事情最终暴露，可是杨鹏还能拿回房子吗？老杨又是否触犯了法律呢？卖房牵出真假儿，法律讲堂正在播出。老杨后找的这个女朋友叫王雪梅，老伴儿去世后，有时候一个人也懒得做饭，就经常到楼下的小饭店呢去吃口饭，喝点酒。时间长了，和饭店里的帮厨王雪梅就熟了，每次去呢都家长里短的聊一会儿，这一来二去，两人关系就越走越近，有时候到老杨家去约会。这段黄昏恋让老杨感到了生活的美好和希望。他是认真的，也格外珍惜，本来是想娶进门共度晚年，可是儿子却坚决反对，深更半夜来捣乱，把人家给气跑了。儿子不但把王雪梅给轰出了家门，还去饭店找人家麻烦，搞得王雪梅丢了饭碗回老家去了。老杨是越想越亏欠人家，就跟饭店的人打听了王雪梅的地址，去他的老家河北一个县城去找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他终于找到了，用真诚再次打动了王雪梅。不管儿子是否反对，他都要明媒正娶，娶王雪梅为妻。于是老杨背着儿子领了结婚证。王雪梅呢，在县城里有个平房，条件很艰苦，老杨住惯了楼房，觉得很不方便，这上厕所还得跑到外面去，还得自己去烧火取暖。王雪梅自己也有个儿子，儿子挺孝顺，她前夫5年前因病去世，母子俩是相依为命。儿子在县城的一家公司当保安，母亲再婚也是大喜事儿，特意回来庆祝。老杨就感慨呀，都是儿子，人家这儿子多孝顺，
自己却被儿子逼得有家都不能回，有房不能住。老杨老泪纵横，悲喜交加。突然，他目不转睛地看着王雪梅的儿子何权，他发现啊，这何权跟儿子年龄相仿，身高也差不多，长得还有点像。他一拍桌子说：“有办法了，让何权明天陪我进城，就什么都有了。”王雪梅娘俩还真不知道这老杨葫芦里卖的是什么药。老杨对何权说：“你就是我儿子，不是亲儿子胜似亲儿子。你帮我个忙，我在城里的房子我儿子不配合过户，我都已经问好了，你陪我去法院走一趟，只要在法庭上放弃继承，法院出调解书就可以把房子过户到我名下，这房子就能卖。我那儿子不懂事儿，太贪心，他认为什么都是他的。这房子卖了以后啊，我就在这边买个楼房和你妈安度晚年。”何权是个非常孝顺朴实的农村孩子，觉得母亲再婚了，继父就是父亲，只要母亲幸福，他愿意帮忙。老杨找好了人选，可是儿子身份证上的照片仔细看，和何权还是有差距，所以呢，他又跟何权要了个证件照片，做了个假的身份证。老杨觉得万无一失，到了法院立案，跟立案法官说：“我们父子俩没矛盾，就是想把房子过户到我名下，房子放在去世的老伴名下也不是个事儿啊，所以我们已经商量好了，儿子放弃继承，把房子过户到我名下。”立案法官看是父子俩一块儿来的，手续呢也齐备，双方也没有争议，当天就给快速办理。事成之后，老杨沾沾自喜，当他拿到法院调解书时，便来到房管部门办理了过户手续，随后就跟中介交代卖得越快越好。老杨是想神不知鬼不觉把房卖了，然后远走高飞，让儿子再也找不到他。所以呀，儿子给他打电话他也不接，因为没法沟通，接电话就是吵架，这些年他已经吵累了。被刑拘后，老杨才知道问题的严重性，检察机关呢以涉嫌虚假诉讼罪向法院提起了公诉。法院庭审中，老杨辩称，因为儿子百般干涉他再婚，贪得无厌，他才找继子冒名顶替，而且呢，他不认为侵犯了儿子的权益，因为老伴活着时候啊，一居室是夫妻共同财产，他和老伴一起把那套一居室已经过户给儿子了，所以儿子已经得了一套房，并不吃亏，这套两居室自己安享晚年理所当然，自己处理的是家务事，不具有社会危害性，因此不构成犯罪。法官给他释明说，生前一居室是赠与过户已经完成，自愿赠与的一居室就已经归您儿子所有，这套两居室50%属于您老伴的遗产，老伴没有有效遗嘱的情况下，两居室有您儿子1/4的份额，你完全可以通过正常的继承诉讼来分割房产，而没有必要铤而走险去找人冒名顶替。虽然是你们的家务事，但是你的行为已经触犯了我国刑法，我国刑法修正案9专门增设了虚假诉讼罪。那什么是虚假诉讼罪呢？虚假诉讼罪是指为谋取不正当利益，以捏造的事实提起民事诉讼，妨碍司法秩序或者严重侵害他人合法权益的行为，犯虚假诉讼罪处3年以下有期徒刑、拘役或者管制，并处或单处罚金，情节严重的处3年以上7年以下有期徒刑，并处罚金。在本案中，被告人杨荣盛为了把房产过户到自己名下，伪造儿子的身份证并找人冒充，侵犯了儿子的合法继承权，并造成司法资源的浪费，构成虚假诉讼罪。杨荣盛在庭上认识到了自己的错误，流下了悔恨的眼泪。儿子杨鹏也很后悔，他并不想把父亲送进监狱，对父亲的行为表示谅解，恳求法官从宽处理。法院综合考量，最终判决被告人杨荣盛
犯虚假诉讼罪，判处有期徒刑9个月，并处罚金5000元。原审法院对于通过虚假诉讼取得的民事调解书呢，予以撤销，房子恢复到调解之前的权利状态，由父子俩人共有，其中父亲占3/4的份额，儿子占1/4的份额。父亲被判刑后，儿子去看望年迈的父亲，非常自责。他答应父亲出狱后继续住这套房子，直到百年，以后不再打扰父亲的生活。父亲也许诺，百年之后，房子由儿子继承。案子到这儿就结束了。这个案子让我们反思，父亲简单粗暴的教育换来的是反抗敌对，互相伤害，破罐破摔，只能激化矛盾。父亲铤而走险，触犯法律，不但没有得到幸福，反而被送进了监狱。儿子不求上进，自私自利，只顾自己，父母的财产理所当然认为都是自己的，这种啃老的想法混淆了情分和本分。父母给了是情分，不给是本分，做子女的应当尊重父亲的选择。好，感谢您收看本期法律讲堂。如果您想了解更多的法律资讯，请关注我们栏目的公众号。再见。爸爸失去父母的侄子当亲生儿子一样养大成人，但侄子却不领情，天天跟姑姑要钱，不给就闹。姑姑忍气吞声，侄子却变本加厉。你当我不知道你安的什么心？你不仅害死我爸，你还占我的房子。侄子的话是真是假？面对指责，做姑姑的为什么不辩解？最终又因何会酿出惨案？养侄成凶，下期播出。